iPad Air 2显示无法激活，不能使用。来看看怎么样才能快速的给它修好。废话不多说，马上安排教程。先给平板插入我们的苹果电脑，接着打开我们的红苹果软件，选择游戏机提交，然后漫长的等待一下。点击 OK， 选择我们的15号端口，点击引导进入到 DFU 的一个模式，然后我们按照软件的提示，按住开机键和 Home 键，点击下一步。进入 DFU 模式成功了以后，点击引导设备，然后再漫长的等待一下。平板会自动的写入我们的一些代码。点击 OK， 选择游戏机激活，然后再漫长的等待一下，最后点击 OK， 然后再漫长的等待一下，平板的话会自动重启。平板开机了以后，就可以直接进入到桌面了。最后的话，点击屏蔽更新和还原，然后再漫长的等待一下。最后点击 OK， 平板的话又会自动重启。平板开机了以后，按一下中间的 Home 键就可以直接进入到桌面了。然后功能这一块的话也是全部都是正常的。账号这一块的话，自己登录自己的账号使用的话就可以了。这个平板的话，也就是经过我们简单的3-4步操作的话，就给它完美的搞定了。如果有不明白的粉丝朋友们，可以多看几遍这个视频。感谢支持，再见。